岔路处继续靠右。在500公尺处，岔路处继续靠右。左侧有车辆交汇，请小心驾驶。洛阳郊外的死士。请放慢速度，限速40公里。岔路处继续靠右。想起来了，我是不去在之时，犬子是我那些山野犬子。狠狠的教训。在200公尺处向右转。在这个位子上，带有插翅，另外那边是我的之罪，不可无视。向前方右转。 950公尺有测速照相，限速50。其实到了您我这个位子上，位高则权重，阳蝎色情的人或许不知常见。在300公尺处向左转。大将军，此等事，绝不重视了吗？老兄，不知犬子说了什么，让大将军生死天大。这些死士都是什么人？现在换人说，若是犬子敢豢养死士，大将军一旦发现，看刑不放。大将军就是我司马家的人。据告诉你，提供叔叔，带100人转入南山，余下人等我让百姓撤出路口上，示意从3人搭建，小心营造待命。这3000人要带大人。怎么？曹叔，察觉到什么？他们顶上正好了。你记住，此事不要让朝廷知晓。我之令，也在不了随意丢掉。是吧？
次把异次元交出所有者，有他，你就不要再跟我相比。老夫，你看呢？你们为何如此倾心400里？他这是以退为进，就是要让大将军放松懈怠的下老将军。此事关乎国家安危，切不可轻信。曹爽那边怎么了？捡起来。别说不是，可能有过几次自退以前，谈起曹爽对咱们家并不太深，怎么说？爹，你放心，儿子知道谁是敌人。我在场里没有敌人，懂吗？是。就是在那个银河游艺场来工作。我们先一起来看这个最新消息。学校门口工作人员看到有人上前，急忙对手互喷酒精，以及测量体温，并详细登记。这间位在宜兰的国小把关超级严，其实是上午传出有学生疑似确诊。根据了解，这名学生的姑姑在爆发新冠肺炎群聚的银河游艺场工作，学生的妈妈也传出确诊。先来听听校长怎么说。我们早上我接到卫生局的通知，就是我们有班级必须要进行这个停课的工作，那我们后续会进行相关的课的作业。台湾宣布进入疫情第2级警戒，依然爆发群聚感染，无例本土案例全都来自罗东。虽然当地卫生单位11号下午就进行大规模消毒，还是让当地民众人心惶惶。宜兰一所国小12号上午传出某个班级紧急停课，初步了解是因为一名低年级同学连续2日身体不适，家长自行送验。学校今天早上接获卫生局通知，检验报告出炉，疑似学生确诊，学校做出紧急处理，将班级停课。上午9点多通知家长，将班上其他同学陆续带回家。好，稍后 CDC 记者会开始我们会正式透过连线一起来关心这个疫情的最新的说明我先请教仁俊哥，我们来看到是因为昨天的公布告诉我们说有宜兰罗东嘛，刚刚我们连线的这个是相关的内容好像还是你知道，你如果说接触了家里面的人很难免那昨天狂烈的是包括他的这个同事有确诊，还包括一个常客嘛。那另外一个是大家看到说，这情况可能他会传出去，如果说跟他接触的这些人会有状况的话，好像人数还蛮多的，是那个狮子会的前会长因为有照片出来了嘛，包括照片当中呢，在那种喝酒的，就是吃饭的场合一般口罩是就是很难戴得住了又要吃饭了又要唱歌那还有传出来说那个麦克风秋料料跟传头巴掌然后所以这个会是我们一个蛮担心的一个点，怎么样来看？我想过去大家在谈论本土的这个疫情的状况的时候，大家都会先区分2块，一个就是说在境外移入的部分，但因为台湾其实第2个状况就是在本土的这个所谓的传染的这一块，其实过去都一直没有很明显的一个情况。那曾经有过几次零星的，但是看起来疫情并没有扩大，所以这一次在同一个时间点先爆发2起，而且呢是在罗东，然后跟包含到你刚刚所提到，不管是五股还是泸州的这一块，事实上确实是让很多人很担忧所以你看昨天第一个时间是我们先宣布我们的这个所谓的疫情警戒标准先升到2级。那今天立刻就是在早上的时候有传说可能会到3级。当然陈时中一开始的时候有些说法，但因为他早上10点半的时候临时跟立法院请假，那也已经很多人传，因为我们进入到3级，它有比较严格的标准一个就是1周3次的所谓的社区传染的情况，那另外就是1天10起的所谓的本土不明感染源的这个确诊发生。那现在看我们的功劳，那你今天所有的讯息你不公开，大家对600公尺后有固定测速照相，限速40公里。的时候，地方政府他都没有办法配合你，造成的结果就是今天这样慌乱的情形。那我也认为他会讲这句话呢，虽然网络上面讲说，哎呀你是在开玩笑吧，但我会认为以今天早上跟今天下午的情，在参酌这一题，我认为他是整个慌了，是陈时中他是整个慌了。那他慌乱，他300公尺后有固定测速照相，限速40公里。我们还是要靠自己。那我举个例来讲，我们很早以前一直
苗的时候，大家就说哦，你看衰这个政府啦，或者是讲说哦，你要施打这个复兴的，就表示你是舔共啊等等的一个情形。你今天是拿我们全民的生命当成一个赌注。对，外媒现在在看台湾的情况，他说台湾从来没有，他为什么会觉得台湾这个非常非常严重？因为除了疫情爆发之外，更严重的是我们的疫苗的施打数，因为我们的疫苗施打数只有1%的，对不对？从美国呢，他那边他已经施打得到今年6月底的部分，它是全面要施打完成。所以你想想看，即便是新加坡的它施打的百分比也10几%，所以全球大概没有一个地方是像台湾，你的施打百分比是只有1的情况之下，万一你的疫情没有办法整个控制的一个情形呢，那你就整个全面就会失控。可是你全面的失控对全球有没有影响？有啊，我一直讲说，现在全球的半导体全部都仰赖台湾。如果你半导体厂你必须要 close， 你不能够做的一个情况之下呢，那你想想看，它不仅仅是对台湾造成的影响，说我们的出口能够怎么样子，没有，它就不会发生。更严重的是呢，全球的部分呢，它的这些数位的这个产品呢，全部都停摆，它也同样会影响其他的这个产业的发展，所以它的后果是非常严重的。对，所以刚刚讲到这个指挥官慌了，我们更慌，好不好？这个怎么可以这样子呢？事实上我要提醒阿中部长，你没想到事情多的呢，还有这个部分，大家一直在讲，你资讯为什么就不给？好，资讯不透明，林永昌的部分在基隆，好，那么在台北市的部分呢，我们看到柯文哲在疫情记者会开始之前，已经先在脸书上发布台北市防疫记者会的指控网址之外，同时写上了新北宜兰达到了群聚感染的标准，但很快的5分钟之后紧急下架，又重新发文，所以换句话说呢，就是在等指挥中心公布嘛。那么地方呢，只能够是先暗示先跑啊，这么说偷跑，可是可能也是为大家好。那大家就想说，那你指挥中心，我会认为以今天早上跟今天下午的情，在参酌这一组，我认为他是整个慌了，是吗？陈时中他是整个慌了，那他慌乱，他300公尺后有固定测速照相，限速40。你是不是慢拍？可是阿中不认哦，他说其实之前在质疑这个华航还有诺福特事件的时候，他就说要检讨的地方很多，但我不觉得有晚。所以保证你时间快到了，你觉得是不是就是晚嘛？事实上就是声慢。我觉得我想要讲一下，因为其实大家如果发现到，其实现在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哦，对于不同的县市政府、不同的县市首长，其实他对于颜色，我觉得是蛮看的。好，为什么会这样讲呢？不好意思，我先稍微讲一下，因为我刚刚看了那个卫福部他赖的那个群组，有发他的那个图卡嘛，那我就仔细的看了一下，它上面哦那个案例啊，像刚刚其实那个有提到说基隆的那个个案是1217案嘛，但他在图卡上面只字未提基隆2个字吧，完全没有提到这2个字。再来，基隆这个案例呢，它是之前有先到南部进香过嘛，南部在哪里呢？在高雄，他不愿意讲，他也没想到高雄，所以这样讲高雄变南部市是不是？像之前的桃园北部市那样子嘛，就是很莫名其妙。然后另外就是他其他的个案，然后宜兰就讲了，然后台北万华区也是写了2个啦，就是那种我觉得很奇怪，就感觉他都完全是在看颜色，然后所以我觉得很像斌哥刚刚提到的，是不是根本就是政治操作这件事情，他们在防疫的过程当中，并没有完全的把这个因素给去除掉，甚至可能占了很大的比例在里面。其实这个真的会非常严重的影响到跟地方上面的配合，还有包含地方上该如何去做因应，这很容易会导致破口。你要去搞政治操作 ，OK， 你任何时候你想要去有政治口水战，我觉得 OK。但你在防疫这么危急，或是防疫这么需要谨慎的事情上面，你还有掺杂那么一点点的政治因素在里面，我觉得完全不能够被接受。好，那另外在讲之前桃园就可以先公布，他都会在口口节节目上面公布嘛，他就是然后包含像是郑文灿市长，他直接先讲出来也没有关系嘛。好，但其他县市首长，如果他可能不是绿背景的，那可能就会被检讨，又是会被指教。所以你这个怎么可以先讲？你要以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为主啊，你怎么可以先说呢？好，所以我必须要来再嘉奖一下，我觉得林右昌市长他今天没有先抢先公布，我觉得是值得被赞许的，因为之前我看那个桃园的郑文灿市长，他都是会先讲出来，所以我觉得像基隆他交给中央去做公布，我觉得是非常的 OK 的。好，那另外我们就讲到说，陈时中指挥官他现在竟然讲到说，你没讲我还没想到哦，这句话真的是蛮吓人的，因为很惊悚，很惊悚。我觉得阿中部长累了也有可
的